And it's no disqualification. And this is what happened, King, right before the commercial break. 关注摔跤娱乐，更新经典比赛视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摔跤解说，咱们继续更新一场单打赛，而且本场比赛也是有点特别。本场比赛便是发生在09年10月26号上面的一场比赛，而且是一场伐木工赛。现在是大秀哥对战王大锤。伐木工赛，它的赛制也是非常的简单，两位主参赛选手一旦被打出场外，便会遭到场下所有选手的围殴，而且围殴过后再一次会被扔上擂台。我们看到今天约翰塞纳也是作为特邀裁判，也是来到了现场。我们看到现场擂台外面也是围了一圈人。现在王大锤直接是从后面锁住了大秀哥，大秀哥还是利用蛮力，直接是把王大锤给翻了过来。我们看到约翰塞纳也是感到非常的惊讶。现在大秀哥终于是开始反击了，哎呦喂，一下扑空。我们看到王大锤想要暴击大秀哥，结果直接是被压倒在场上。还顺势被压制了一下。大秀哥作为巨兽的人物，他的体重还是非常有重量的，所以说一般选手想要抱起大秀哥还是非常困难的。不过他的对手是王大锤，所以说大秀哥想要赢下本场比赛的胜利还是有一点难度。一个回冲接，再一次放倒了想要攻击大秀哥的王大锤。大秀哥虽然说没有什么技术性的动作，但是凭借着自己皮糙肉厚，也是在 WWE 混的也是风生水起。我们看到现在场下这些选手简直是饥渴难耐。刚才大秀哥被甩出场外之后，也是遭到了群殴，但是大秀哥也是凭借着自己强大的体魄，镇压了这帮想要群殴大秀哥的一众巨星。我们看大秀哥有没有机会把王大锤甩出场外。其实伐木工赛赛制也是非常的奇葩。本来就是弱势的一方，哎呦喂！我们看到王大锤直直的倒了下去。本来就是弱势一方被打出场外，结果还要遭到众多选手的围殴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大秀哥还是占据一定的优势的。我们看到今天马修亨利也是来到了场上。现在王大锤反击，连续重拳，脸变身，直接被大秀哥暴击，直接落下。我们看到王大锤打了大秀哥那么多拳，大秀哥好像都是免疫了。直接压制，2秒，再一次被反弹。本场可以说是超级巨星众多。这是巨人卡里的动作，现在大秀哥也是拿上场上来用了。再来，我们看到大秀哥的手指深深的扣进了王大锤的肩部。这一招对选手来说还是非常痛苦的，一个头锤，大秀哥惯用的招式。再来一下，我们看到王大锤也是摇摇晃晃，估计有这样几下的攻击，王大锤有点悬了。不过娱乐摔跤的比赛一般反转都是在最后，所以说大家也是可以期待一下。目前2个人也是只有大秀哥被扔出场外一次，暴击王大锤直接砸向了擂台，利用变身弹力，再一次被干扰了，这一下也是彻底惹恼了大秀哥。这是什么级别？居然敢惹大秀哥，直接被拎着提上了场上，回击重拳，一拳直接摆平了。这可以说是杀鸡儆猴。
现在王大锤也是终于有了一次喘息的机会，再次利用变身以及金刚臂没有打倒大秀哥，再来一下还是没有倒下，哎，只不过3，大秀哥锁喉，一记锁喉抱摔没有成功，还被反杀了一个 DDT， 赶紧压制，再一次，哎呦，直接被反弹，差一点砸到约翰塞纳，这就是力量上面的差距。而且大秀哥抗击打能力也是非常的强，冲向了王大锤，再次扑空，一个转身，想要用出名门攻击，结果没有给他机会，直接被扛起，再一次被翻了出去。面对大秀哥这样的选手，一般还是非常难搞的。被大秀哥直接爬向了脚柱，想要来一个高空的动作，直接是扑下来，哎，压制。约翰塞纳反应也是非常的快，哎，约翰塞纳居然再一次耍起了赖，明明是已经压制成功了，他居然是在第3下的时候没有落下。这下大秀哥生气了，但是约翰塞纳好像是并不惧怕大秀哥。哎呦，一个双脚踢，双人的一个组合，又是一个金刚臂，看一下大秀哥能够承受几番这样的攻击。马克·亨利一个金刚臂，这一下麻烦了，作为世界上最强壮的男人，马克·亨利还是非常强的。我的天哪，大秀哥这是得罪了谁呢？遭到这么多选手的围攻，这下估计大秀哥是彻底没戏了。看来本场比赛这么多人，哎，这是什么？蛇拳吗？大秀哥一记锁喉，锁喉抛摔打出，哎，又是吃到了一记回旋踢。大秀哥今天没有机会了，约翰塞纳霸王狙顶直接扛起，霸王狙顶落下。没有想到这么多人来围攻大秀哥。现在王大锤直接也是捡了一个便宜，这样简直是有点太欺负人了。现在已经是准备好了，一个单脚踢，名门攻击，估计这一下肯定名门攻击落下，直接压制，约翰塞纳被压制了。这场比赛可以说又是王大锤精心策划的一场比赛，众多选手攻击了巨兽大秀哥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咱们下期再见。The Raw locker room unified for one purpose, for one night.